提问：大熊猫在野外有什么超能力？你看熊猫，其实它的个体的话，其实特别是成年熊猫，它能长很大，但是它依然能够很矫健的去攀爬树枝，即使是在海拔超过2500米甚至2800米的这个海拔范围，它依然能够表现出非常快的一个攀爬速度，而且在熊猫的这个繁殖季节的时候，它经常会出现两只，它为了争夺这个配偶权，它会发生争斗，然后争斗的过程当中，它依然也会出现是说，即使是有一只已经战败了，逃到树上了，另外一只为了就是展示它的这个能力的话，它依然也会上树，然后发生两只熊猫在树上打架的这个可能性。这种的话，而且它基本上会超出人的认知。你看人一般爬树的话，即使再强，它不会像这个猴子一样能够基本上爬到树梢，熊猫不同。熊猫的话，即使是攀爬到树梢，它依然能够保持自己的稳定，